现在快开学了，很多小朋友一开学之后就容易反复感冒和咳嗽。其实谭医生告诉大家，只要做好以下这5点，可以有效的减少小朋友感冒的频率。第一点，热勤洗手，病从口入。很多小朋友喜欢玩完东西之后就把手指往嘴巴里面塞，容易含着手指，就会容易诱发交叉性感染。第二点，一定要戴好口罩，因为开学季也是那种流行性感冒、流行性病毒爆发的一个季节，很多小朋友在读书的时候容易诱发交叉感染，通过口鼻飞沫、打喷嚏流鼻涕会互相传染。特别是出现了一个小朋友感冒发烧，全班小朋友跟着一起遭殃的情况屡见不鲜。这个时候一定要戴好口罩。第三点，一定要保持室内的通风，因为室内通风的话，可以保证空气的有效流畅，小朋友呼吸空气也比较清晰。空气不流通，不利于小孩子的身体健康。第四点，注意小朋友不要受凉了。开学时候，然后小朋友喜欢玩，容易出汗。出汗的时候，有时候老师没有及时更换衣物，就会导致孩子容易受凉。一定要及时更换衣物，然后或者垫个隔汗巾，避免受凉。第5点，开学季来临，家长一定要调理好小朋友的脾胃，脾胃强则百病不生。同时让小朋友多去锻炼，能够增强自身的抵抗力，即使在面对病毒感染的时候，自己也有一定的防御能力。